老师你好，我是学号 B10433172的朱瑞智，这是我的作品。我创作概念是国外的从海边到内地这样子的概念，这样。然后我是先往海里面走，我把这海边的稍微海底里面的东西稍微设有高有低的样子。然后这里是边界，然后我们现在可以往内地走，我稍微跑一下，然后我在这边种了很多的椰子树，这样很多非常多，然后之后经过椰子树之后就是马路，有3条大马路，然后3条大马路经过之后是一大群的森林，然后加上一堆野草，有点那个，然后我们走过去。然后走出森林之后是一个盆地，不过前面是这样，盆地这边中间开一口像变成像大峡谷一样，然后有很多凹凸不平这样的高低起伏的感觉这样。然后因为我把太阳射在海那边45度角上面，所以这边有阴影。然后因为我怕做太大，所以我只做这些。然后这边边界，然后我的作品到此结束。